散发独特的微醺香气，品尝绝妙的音乐滋味，尽在 Bravo 音乐特调。欢迎收听 Bravo FM 91.3。在今天礼拜五的晚上呢，我们有一位亚洲歌姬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要来跟大家分享他的新专辑，同时呢，也要用他的美声来征服大家。欢迎我们的 Olivia。Hello, Kevin， 你好。好 ，Olivia， 今天很开心呢，可以邀请到你。其实，认识 Olivia 的歌声呢，在相信如果是我们电台的忠实听众，应该很早之前，因为很早呢 ，Kevin 就已经在这个播 Olivia 之前，在日本发了专辑了。当时呢，就已经受到很多的乐迷啊，甚至很多听众朋友都一直在问说，他到底是谁？他到底是谁？终于呢，后来透过了一个选秀比赛，我们台湾的观众认识了这位来自于新加坡的亚洲歌姬，并且发行他的首张的同名英文专辑，在台湾都有非常好的成绩。现在带来的第二张专辑 Romance 呢，更是有很多的突破。不过我们今天呢，先让有一些人可能已经认识你了，但是还有一些人可能还不太熟悉你的过去，我们是不是可以先来聊一下你以前过往的一些经验这样子？可以啊，好啊。嗯，好，我们都知道你好像很小的时候一开始在新加坡先有这个一些选秀比赛的机会，是，对，然后就是参加很多的比赛才有机会能够这个站上舞台嘛。你什么时候开始知道说自己好像会唱歌，所以想要来去尝试歌唱比赛呢？就小时候我跟我姐姐会就是每一次会唱歌，对，然后我们两个会梦幻的像在拍自己的 MV， 会一边唱一边演戏。姐姐也很会唱吗？姐姐也是很会唱，也是很会唱。对，那两个人就是可能互相飙歌这样子。对，对唱，对唱。对，然后还有是把床当做自己的舞台一样，这样子站在台上拿着这边拿着一个这个长棒状的东西就开始唱。厨房也有啊，客厅也有。对，所以就玩得很开心，当时就是这样子嘛。对，因为小时候我爸妈喜欢唱歌，那我干姐，我有两个干姐，他们喜欢带我去看音乐剧，哦，所以也许是从那边开始，我对很向往舞台。所以这个小时候就是跟姐姐这样子边玩边唱，然后发现自己好像唱对唱歌开始有了兴趣。那是谁鼓励你去参加比赛的？自己啊，自己提起勇气来，有告诉家人说我要去参加比赛？没有。没有，就是有一次，是怕说没有晋级会这个丢脸吗？没有啊，不会，不会，不怕。因为刚好，我在念中学的时候，我在翻那个杂志，然后我看到一个杂志的广告说 ，Do you want to be a superstar？ 哇，这个很，我心里就对 yes， 一个 title 就让大家那赶快报名，对啊，我就那次是第一次，然后我。那时候是14岁，然后被选，那我出道是15岁，对，一开始是跟一个女团体，叫好像叫未来，对不对 ？Mirai，Mirai， 对。后来就是又因缘际会，你竟然可以到日本去发展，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过程呢。因为呢，在新加坡出道，但是呢，真正这个开始算是让你打开知名度，现在是先从日本开始，这段过程可不可以来聊一下？可以啊，我去日本的时候是17岁，我开始的第一年都是念书，这是父母亲的一个要求，过后就慢慢的录，那些翻唱 Bossa Nova 的专辑，对，就是从那边大家就开始
认识我。嗯，好，在日本的这段过程，我想，嗯，听众朋友，我们这样听好像就很轻松，应该有些人还会很羡慕你说，哇，这么年轻就可以去日本发展啊，日本好像很好玩啊，然后很多的这种新鲜的东西。不过，我想这个小这么小的年纪去日本，当时语言会不会也成为一个障碍呢？是有，是有，所以上了。就是、三个月的基本的三个月就可以了吗？对，三个月就过后就接下来就是跟日本人聊天，啊、然后从那边学。哦，那后来在日本待了多久的时间？有大概四年。四年的时间，所以后来也慢慢融入了当地的就是这些生活环境了吗？有交朋友，对，有交朋友。那日文也是一级棒吗？好久没有用了，啊、就没有用我现在是中文比较好。啊、现在是中文比较好，日文比较、日文就开始下，因为太久没有讲了嘛，对不 对？好，当然呢，其实我想，Olivia 呢，在这个出道之前的努力，一直到他日本的发展呢，一直看来都还蛮顺遂的。不过，我想待会我们再来聊聊看你在过往还有哪一些有趣的经验。那我们先来听一首歌曲，这首歌呢就是这个第一波的主打歌，这首非常好听的歌，当时呢好像在情人节前夕就强。强力播送，让大家感觉就是坠入爱河 ，fall in love， 就是 a love thing。据说这首歌也是你的创作嘛，对不对？我和音乐伙伴仔仔一同合作的，嗯，那我们待会听完这首歌来介绍一下，同时再聊一聊你的过程。See, it's everything I wanted to be. Oh.
should always be